这个视频就是为了打消想改装又怕这又怕那的车友的疑虑。宝马七系新款的安装发光盖板。车友们最担心的就是这几个问题：第一个，拆装完之后会不会有异响；第二个，拆的地方多不多；第三个就是改完之后会不会有故障码；这个氛围灯的颜色能不能同步。今天我就把这些疑虑全部给你打消。新款七系取消了 A 柱的喇叭，就是一个黑壳，你看上去黑乎乎的很丑，它的喇叭变在了这里。之前2代的宝马七系都是有 A 柱的喇叭的这一代咱也可以给它恢复上。门板拆下来之后需要把原车的这个喇叭罩子给它替换了也是宝华的，但是现在新款的七系它分了大宝华和小宝华，这种罩子统一都是小宝华，这种是大宝华的，造型更好看，里面会有光源。现在新款的七系终于用一点好的隔音棉了，你这样看上去多干净。之前那个隔音棉用的都是黑心棉，安装的时候一定要把这个棉取下来，因为下来的这个碎末很有可能会吸附在这个棉上。看原车的喇叭罩子都是用超声波焊上的。我们现在先把原车的那个喇叭罩子取下来。新款七系的这个发光盖板要想把这2个拆下来得需要拆这么一堆螺丝，它是一层压一层的。最后我们再把这个盖板给它取下来。安装好了，记住了这是关键，一定要用超声波把它给焊接上你如果说用电烙铁或者用什么螺丝后期都会产生异响。这就是工欲善其事，必先利其器。超声波焊完，它的饰板全部装上。装的时候一定要检查，不要装好之后剩了一堆螺丝。新款七系门板的卡扣改了，和奥迪的一样的。看看细节，兄弟，原来的时候这个七系的门板这个边上它是没有这一条绒布胶带的，只有皮子直接和门板的铁皮接触，这样的话就可能会产生摩擦的异响。现在你看加了一条这个绒布胶带，这能减轻异响。这个盖板安装的时候也是有技巧的，安装之前需要先把这个灯条从这盖板上取下来，装好盖板再把这灯条卡上，这边正好有预留的位置。安装完之后我们要检查一下这些缝隙包括这些盖个板螺丝都有没有上好。把这个插头要用布胶带把它包好，避免产生异响。再检查一下这些卡扣有没有坏的如果有坏的直接换新的。门板上好以后我们也要敲一敲，看看会不会产生异响。